今天老顾继续给大家介绍浪程的工具啊，我们再介绍另外一种方式啊，这个方式是比较复杂的啊，也是比较全能的一个方式，叫 BAS 继承，继承我们的那个 BAS Tool 这个鸡肋啊，BAS Tool 鸡肋，你继承了它之后啊，相关的那个工具的一些用法，你就直接可以用了。它是能够，它和我们这个装饰器啊，它的主要区别是什么？它能够写一些很复杂的一些场景啊，很复杂的一个场景。然后我们也可以通过它做一些输入的 schema 的一个校验啊，schema 校验。然后我们也可以去定义它的核心属性啊，核心属性。然后呢，它这个我们只要继承的那个之类啊，我们只要实现这两种方式啊就可以了。一个是同步的 run，一个是异步的啊，异步的啊。那异步的是口选的，但是我们同步的这个是必须要实现的啊，必须要实现的。啊，其实就相当于我们继承那个鸡肋，那我们就可以执行啊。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啊。我们看一下啊，之前呢，我们的 structure 的 tool 啊，它其实什么？它也是继承了一个鸡肋，对吧？它也是继承了一个鸡肋，然后它自己去做的相关的实现。你看 run 那对吧？run 也是一样的啊，也是一样。那个刚才之前的 tool 呢，其实也是也是继承了之类。现在相当于我们也自己再写一个，对吧？写一个类，我们写一个啥呢？我们写一个自定义的吧，叫04，customer，是吧？自定义一个工具类啊，只是我们的实现方式是换了一种啊。我们为了实现它呢，我们需要引入一些包啊，我们把这包都引进来。因为我们要实现异步，所以我们引入这个包，对吧？然后呢，这个是我们的那个 run 和 alone 这个里面的必须要的这个参数啊，我们把它引过来。然后呢，我们再把那个 best tool 引过来，还有那个 arg schema 引过来，还有我们那个 pattern 那个参数校验我们引过来啊。然后我们来写一个，是吧？然后呢，我们就做一个 name。我们呢叫啥？我们弄一个计算器吧啊，然后我们写一个描述，我们只要做一个公式，用到公式的时候啊，公式计算的时候，我们就可以使用它就可以了，对吧？啊，用到数学啊，我们就需要用到这个公式啊，你把这个名词也改成这样，对吧？Customer，OK，那我们的 schema 呢？我们 schema 也可以定义一下，我们定义一个 schema 啊，我们就做一个简单的一个实现啊。我们把输入参数定义一下它的 input 是两个参数第一个、第二个都是 int 类型的，都是 int 类型的。好，那我们就可以把 schema 也给它定义好，我们给它定义好。这个嘛，其实我们可以给它定义为可选定义成可选。好，run 好之后，我们去实现它的 run 这个 run 的参数有点问题那我们改写一下，实现它的 run 方法那我们就是一个 b 参数因为我们这边已经获得了，因为对它的那个 schema 我们的定义是 a 和 b 是吧？弄好了之后，然后我们直接拿好，这块是一个 callback 的我们先不管它就这样按照它的方式定义就可以了我们再定一个异步的方式，对吧？我们也不管它，然后我们看一下它这个异步的方式是就是执行了它对吧？执行了它然后我们看它要用
OK 了。这些方式啊，我就不讲了，这个方式我就不讲了，大家去网上继续看为什么要这么写，对吧？OK，我们弄好了之后，那我们就可以去定义它。我们就相当于我们 Launcher 的工具已经定义好了，然后我们那个定义一个对话之后，然后我们来 parent 一下，它的，我们看看它的这个点 args schema 点 model JS 干嘛对吧？然后我们再看，我们可以再执行它一下啊，我看一下，执行它一下，OK，好。invoke 的方式，我们应该是invoke 我们要弄这个 JSON 的方式。A 2 B 3 OK，给我们执行一下。好，我们看了一下啊，我们照样是给它，我们有一个那个 JSON 的 schema 信息，是不是啊？第一个这个参数，然后我们的那个必填的标题是什么啊？我们其实都可以拿到啊，都可以拿到。OK，然后我们去进行执行啊，它得到的是6，对吧？因为它是乘法嘛，做了一个乘法啊，也比较简单，你没发现啊？就是定义了集成它，那么实现了这两个方式，两个方法就 OK 了，把该定义的都定义好，是吧？我们名称是什么，描述是什么，然后它的参数 schema 应该是啥啊？定义好就 OK 了啊，定义好就 OK 了啊。行，那我们的后面啊，我们其实介绍了4种的那个定义我们 Launcher 的工具啊。第一种就是我们的最常用的一个装饰类，对吧？然后另外一种就是用的那个它的工具类，对吧？工具类啊，这个当然这个是很不常用的。然后另外一种呢，我们是用的结构化的那个工具啊。structured tool 去弄这种方式，你看这种方式是比较常用的，因为它在代码里面，在执行过程当中，对吧？执行过程当中，我去实现我的浪圈工具，然后呢，根据这个装饰内它这边是相当于硬编码的直接硬编码这边的。那我这边可以在代码执行过程当中，我去拼装一下我们的工具类，所以这种方式是比较常用的。然后这个呢，也是比较常用的，这个就是我们自定义一个工具自定义一个工具，然后我们直接溜它就 OK 了溜它这边就是一个工具就是一个工具Launcher的工具就可以了。然后我们把工具定好，用这4种方式把工具定好了之后呢，那我们看看我们怎么和大模型进行交互就也比较简单我们看一下好，这节课我们先到这边，我们下节课我们去看一下和大模型的绑定。